这一台是蛙力拖扫机器人，这台是粉丝告诉我们的啦，我就把它买回来试试看。等一下我来开箱这一台。这台最特别、最特别的就是它可以回到自己的基地台做洗抹布的功能。在开始之前呢，我先跟各位说，我的石头扫地机器人坏掉了。这台是 S5 的版本啊， S5 的版本是比较早期的版本。当然它后来啊也可以透过韧体的升级然后去做划区域的清扫。 S5 最大的缺点就是稍微吵一点，不过它 CP 值还是蛮高的，我刚才有查一下，目前大约是在2000人民币左右。跟各位讲它为什么坏掉了，还有我的 T6 呢， T6 这个版本的那台扫地机器人给我妈用了，因为它不支援台湾的 IP， 所以 APP 不能用。当然啊，台湾的灿坤后来也有卖 S6， 不过我没有买。为什么支援 APP 这么重要呢？像我们家的 S5 啊，我都是放在这个柜子底下啦，那你要按这个钮是不是很麻烦？充电座在里面，所以它一定要整台放进去。所以啊，我在边边装了一个 Aquara 的按钮，再按一下它就会开始清扫。所以啊，我觉得我们家的扫地机器人啊支援米家的 APP 非常重要，这样子你才能用小爱同学声控，用按钮的，用什么之类的。它到底哪里坏掉呢？我试给各位看。继续清扫。错误18，吸尘风机异常，请尝试重置系统。反正就是吸尘风机有问题啦，我已经 reset 过很多次了。我从虾皮看可以找到人修，而且不贵，过一阵子我再找别人帮我修。今天最重要的就是要开箱这一台蛙力拖扫机器人。打开，你一开始就会看到它写了一个 slogan， 家家都有一套全自动拖地机器人系统啊。说明书，然后里面有附一个这个是清洁扫地机器人用的刷子，可是这个啊质感真的有点不好，各位看一下有没有，它色素成型的时候可能模具没有用得太好，电线。好，我现在已经拿出来了，我就我第一个感觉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原则上你会觉得它的基地台啊会比一般的拖地扫地机器人大非常的多，最主要啊是因为它有一个这边是装干净水的地方，那我猜想它应该就是水流会这样流下来，这边有个刮板可以刮这台扫地机器人后面的这个拖地的装置，有没有？大家有没有看到？所以水下来的时候，刮板这样刮，脏的水就会跑到下面来。这边有个过滤的装置，我把它拿起来给各位看。这边有个滤网，然后脏水啊会再回收到右手边这里。这边有个脏水的槽是可以分开来，然后就是让你倒脏水的。像我们家可能就有点麻烦，因为我们当初留的那个高度就是只有这么矮，这个好高。本体的部分呢、啊，其实就跟一般扫地机器人差不多。我当初会买这一台啦，最主要的原因也是因为有激光，我觉得激光功能真的很重要，就是在画那个扫地的区域的时候，这个真的会有助于扫地机器人更精准的扫地。然后这整个上面呢，就只有两个按钮。一个是 home 键，一个是电源键。那我们把它打开来看一下，可以看出来啊，它这个吸尘的结构啊，跟米家有一点点不同。好，我们先把这个拿起来，它这个是用袋子，像米家是用盒子的。我还是把它拿过来比一下，米家是用这种盒子的硬的方式。那它标榜的啦，就是这个袋子啊，可以用一次性的袋子，就是你用完你懒得清就整个丢掉，再换另外一个袋子。然后马达过滤的地方呢，很明显啊，这一台接触的面积是小蛮多的。你家这一台呢，你可以看到它马达过滤的地方接触的面积会大很多，理论上越大
它的效率会比较好。在网站上的吸力都是2000帕，就是吸力可能是差不多，那当然是会选择过滤越大的会越好。那我先把它装回去。第一个感觉啦，很明显的感觉到这两台的价格是差不多的，可是米家的这台石头扫地机器人啊，质感是好很多，毕竟价格差不多，可是它又多这么多功能。那我们看一下背面，背面的部分呢，它这一台啊一样有防摔落的装置，就是在这边有个雷达，在这边有个雷达。那它的刷网的部分呢，就是也是比米家这个宽度略稍微小了一点，我拿起来给各位看一下，有没有稍微小了一点，大概短了也没有差很多啦，差不多短1公分左右。不过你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它的质感啊，就连它的一些塑胶的成型的部分，还有一些细部的质感，真的没有米家的石头来得这么好。启动完成，听您吩咐。开始充电。我刚把它放上去了，它有点还做得蛮炫的，就是这边有没有有点像霹雳车，这应该是电量的指示啦，现在应该有大概 50% 左右的电量。它比较不一样是它是它的屁股啊是充电的方向，一般的扫地机器人啊都是头去充电，然后它的接点啊是在比较高的地方，在这里充电的接点在这里，还有在这里。它在动了，我看它能不能自己回去。哦，会被卡住，叫它回家。暂停。回家。开始回冲。看回冲会不会顺利？还蛮聪明的。开始充电。哇哦。我刚刚安装好它的 APP 啦，原则上其实不会太难。那我想说我试用个2-3天再跟各位讲它一些功能，还有它到底好不好用。我接下来分享啊，我使用这台瓦力 N1 扫拖机器人已经2个礼拜的心得分享啦。我今天的比较会以石头机器人为基准，就是如果石头机器人都90分的话，这台几分？那我们先以外观跟组装的质感来说，其实如果你有买过石头扫地机器人，你就知道，不管是 T5 啊、S5 啊、T6 啊、S6 什么之类的版本，其实它的组装品质都很好，我自己感觉真的有到90分。那这台瓦力扫拖机器人啊，真的只有70分。我先跟各位讲为什么，它从它的背面的一些模具的精细度来讲，你看，其实就是没有那么好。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这个刷子掉了？我再去拿一个，就是这个，这个啊，居然会一直扫一直掉而且我还中间问过他们的客服，他说这个还有问题，过一阵子我再跟他们要，然后再拿下一个版本。基本上我觉得这个瓦力扫拖机器人啊，其实并不是这么的成熟，所以在买之前我有些事情想要提醒你。我们家的习惯呢，其实扫地机器人是每天都在扫的，当然扫地机器人真的没有办法就是把一些比较难清理的污垢清起来，所以我们可能1个礼拜或2个礼拜都要自己用一般的吸尘器或者是拖把去把家里再打扫一次。如果有拖地机器人，我们就幻想了，我可以把这个自己做的时间再延长，比如说1个月或3个礼拜自己再用吸尘器自己再拖地，这样就可以减轻自己的负担，所以才会去找拖地机器人。这台拖地机器人呢、我自己的感觉啦，它的整个 AI 来讲其实已经算是不错，可是离石头机器人啊真的还有一小段距离。原则上它有激光嘛，所以家里的地图都已经画了出来，可是它在一些比如说要回到基地台啊，或是一些区域啊，会不会卡住，的确啊真的还是比石头机器人差蛮多的，应该也是只有70分吧。再来我要说说它的拖地的模组啦，也是重点。其实它是利用这个后面有一块抹布，
然后去加压，就是把它顶在地上来拖。一开始的感觉我也是觉得非常的不一样嘛，因为好像就好像自己在拖一样。可是你要想一件事情哦，它也是只有轻轻划过一次而已，并不是像说我们用拖把这样子来回这样子拖来拖去的。它回到基地台之后，就是基地台这边会有一点水流嘛，会先把这块抹布弄湿，接着这边有一个刮板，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有一个这个刮板，这个刮板会左右来回，再把水跟灰尘往下刮。看到这个结构，你就知道它清理这一个后面的抹布啊，大概啦，如果能清掉40%左右的污垢，其实就算很厉害了。然后我觉得他自己本身来讲，其实还有一个蛮致命的缺点，就是说家具啊各方面来讲，可能在设定高度，不管是沙发都是扫地机器人可以进去。那蛙力这台呢，因为他扫地跟拖地一起嘛，所以就扫地的部分他已经没办法进去我原本设定的高度，因为他真的高了这个5到10公分有吧。接下来我要稍微比较一下我前阵子买的一台拖地的机器人，就是iLife 的 W400， 这台就小蛮多的。以价格来讲啊，蛙力这台大概是2400块人民币，然后 iLife 这台是1500人民币。其实 iLife 这台是我觉得是真的有点可惜啦，它没有激光，然后它的整个 AI 走路的路线啊，我觉得大概50分吧。这台70分，这台50分，石头扫地机器人90分。iLife 这台最值得被赞许的，我觉得是它整个拖地的模组啦。它利用的原理啊，其实也非常的特别。它的水箱并不是像蛙力一样是坐在基地台哦，还要回去。它的水箱就是直接在机器的本身，有一边脏水，有一边干净的水。它有先泼水的功能，给大家稍微简单的看一下。它这边呢、啊、有1、2、3、4、5、6个小孔，然后就先泼水。泼完水之后呢，这边有一个刷的刷毛，这个刷毛啊就有点类似拖把吧，就是旋转。最后底下这边有个刮板，再把水回收到机器的本身。所以整个感觉啦，我觉得它也不像拖地，它比较像洗地机器人。理论上啦，其实如果啊以 iLife 这个原理啊，因为水本身就会吸收灰尘嘛，那它又是把所有的水再回收，如果它的 AI 再好一点啊，我自己本身认为你不需要扫地机器人。因为啊我觉得其实扫地机器人弄得起来的灰尘，其实水表面张力应该也是可以把它带走，可是当然就是不能有太大的垃圾什么之类的。所以真的非常可惜啊，因为 iLife 这一台如果AI 再好一点，或者是有 APP， 因为它连 APP 都没有，我觉得它是一个蛮值得买的商品。好，以上就是这两台淘宝来讲卖的最好的拖地的机器人。那不要忘记加入我们的社团，我们的社团里面都会买一些可能粉丝推荐的，或者是市面上卖的比较好的商品跟大家分享。这两台啊，原则上啊，之后我都会放在公司啦，我不太会放在家里，因为其实 iLife 这台就是不够聪明啦，常常会被卡住，它只能适合比较简单的地形。然后蛙力的这一台呢，有发出声音了，我就觉得它就是不够精细啦，就是还有一些细节啊，跟各方面来讲，其实还可以做得更好。那你会问我，我的石头机器人呢？它坏掉了，我已经送修了。我期待他赶快回来我们家。那至于拖地机器人要买哪一台，我自己觉得可以再等等啊。我希望你家或者是石头科技啊，能推出类似 iLife 这样原理的拖地机器人，那配合他们自己的 AI 啊，各方面的一些地图的技术，应该才会是更完美的机器。今天分享就到这边，希望对你有帮助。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分享、按赞。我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下午5点都会发布影片，我们下次见，拜拜。